台湾教协会今仔所举办的研讨会。20月来举办这研讨会，我想台湾教协会有一个人开的。第一用是讲历史的回顾，咱了解10月7日是中华人民共和国来成立，但是和台湾拢无关系。10月7日，中华民国伫南京来成立，但是这过去无关系，但即摆有关系。第三，10月25，国民党讲迄是光复节，和台湾是有关系。所以，大教会来举办这个研讨会，伫10月来举行。一个用意讲，应该爱了解这历史的过程是安怎。第二方面，咱可以伫10月是爱反省啊，到底台湾是安怎？所以去年台湾教协会也举办一个台湾地位甲中华民国的体制的研讨会。因为去年刚好是旧金山合约签订60周年，1951年。旧金山合约内底，日本放弃台湾平和，但是无讲放弃台湾民国。去年的小港，伫1971年，蒋介石的代表无电脑都来赶出来，所以2500号的决议文内底，足清楚来说明。中华人民共和国来取代国民党的集团，但是内底也无讲台湾的前途、台湾的地位。伫去年的小港，伫1991年，动员台湾时期来终止，所以台湾开始有20年的发展的民主化的过程。所以台湾教协会去年来办这个活动，互人来了解。到底台湾的地位和台湾的前途是啥物？去年小港，台湾教协会来发表对中华民国建国100年到底真相啥物？有人了解讲，去年国民党政府用足侪钱来庆祝因光复日，来庆祝因100年的建国，所以台湾教协会也出版这个册。今年小港办这研讨会。因为今年以来，我想台湾民众上烦恼的，就是马英九政府愈来愈偏向中国，台湾主权愈来愈无。最近，谢中林伊也去中国访问，互一般的民众也感觉烦恼。到底未来台湾安怎行较好？所以台湾教协会来举办这个研讨会。用一下。这边研讨会内有5个主题。第一个主题是延续过去台湾主权。对于周一克这本册内底，伫出卖台湾，来看出讲，迄当时2北事件前后，到底台湾社会啥物？台湾主权啥物？这来延续台湾教协会长期来追求台湾主权独立。台湾作为国家的一个宗旨。第二方面，媒体的问题，这媒体足严重啊！过去是中国时报、联合报来统治台湾的媒体，即摆财团中国的力量进入台湾，所以伫国民党、中国共产党等等的关系之下，咱个媒体的心态，咱应该来了解。第三方面。即摆经济方面种危机，造成台湾失业愈来愈侪。最近呢，报出来看出讲，劳保即个问题还要破产，所以来提出讲台湾经济的危机问题。第四方面，因为台湾一个族群多元的社会，但是族群的问题到即摆还是足敏感的问题，所以客家的问题，无是原住的问题。应该爱探讨。第5方面，台湾这个体制本身应该爱改变。到底正名制宪应该安怎行？袂讲教科书内底是不是有标写以台湾做主体的历史的教育？这是第5方面。
所以这个5个方面，所以台湾教协会来举办这边的研讨会。一个人拢感觉讲，我和中国交流的是台湾袂当活的，袂当生存的。但是如果无台湾，台湾就无发展。而台湾的人民可能无依无靠，所以台湾主体性建立应该是台湾上重要所在。所以这边对当代的问题来看、来探讨台湾主体性的确定问题，会当讲是面对中国、面对即马，大家拢感觉无中国无台湾，但是无台湾主体性的是无台湾等于人拢无，所以台湾主体性建立。台湾价值单位的建立，应该是台湾上重要的问题。所以举办这边的研讨会，我想和最近的发展，马英九政府和谢长廷去中国，才联合来看的是，感觉台湾主体性建立，迄是台湾的命紧的所在。所以台湾教协会长期来20年来，坚持的台湾作为国家这种的想法，我想这边研讨会。也表示出来，所以对旧年到今年，我想大教会所呼吁的，是咱应该爱建立台湾做主体性一个国家。所以以上是这边来办这研讨会的用意。多谢各位，多谢，今仔都马仔啊，多谢，多谢。大家老师。我真哩荣幸会当去这第一场来主持这个17摆这个当代问题探讨这台湾主体性的这个较去白话文。怎感觉荣幸就是讲，这是非常重要，因为主体性的确立，不是讲当代的问题，目前所处的问题，也是历史上带来的问题。但是历史上带来问题有一个非常严重的事，就是讲，一个外来政权统治，一个日本的统治结束了，佫续了，佫是一个外来政权。因为这政权到什么时阵啊？惊惊就是讲，因为外来统治对伊的本土台湾无重视。所以伊史料叫伊现实的情形，拢袂当真详细的记载，拢是袂明确。比如讲，当伊个统治的时阵，会去七头路，但是人民若有意见的时阵，拢甲抵共产党无啊。所以像安尼的时阵，虽然是讲，所谓史料拢是以后国民党统治的时阵。所成立的、所控制，今仔日台湾对整个这个台湾的社会发展的现状，我都能了解，而且咱的后代受害，凭咱这代也会发展。但是要探讨这问题的时阵，关系到战后、到战争中的这个情形。这个影响就是讲。当时有这个 George Kerr， 这个就是翻译做割草机诸葛亮的讲草机，有人也做这柯乔治有人也做柯乔治，伊是非常重要，因为在1937年到1940年的时候，日本统治的时候。伊受朋友委托回台湾，来做这个应对教师安尼。伊本身都研究日本，专门的著作，所以对日本甲台湾的情形有实切了解，毋是讲为这个个人观点去看安尼。第二就是讲战争结束了，1945到1947，就是民国34年到36年这中间，伊用武官的身份做美国驻台领事馆的副领事，所以伊对伊实际情形非常了解。因为这情形
所以啊，有这个人来为着台湾人国旗的资料，要留着真多见证的记录。啊，这嘛是讲，这不幸的台湾人为师上天派一个使者来牺牲伊的家己，啊来为台湾做台湾了解，来为台湾人留着记录，啊来教育下一代台湾人。所以这是非常重要，而且佫一个证明，就是讲，伊佫是国际人士，会当看到这个世界上的情形。啊，台湾的前途要国际、中国、日本、美国，甚至当时的世界局势也有真大的关系。啊，对迄局势无了解，所以有几多本著作，等下会拢会睇到吼。啊，即我拢。变做非常重要记录案，被剥削人、被剥削的人、被掠夺的人，真若是拢无声音的，但是今仔日加在有这个人，就有声音啊。所以这是非常感激的代志，所以一代人应该对伊来真大的感谢。而且人因为真老实来记载着情形，所以蒋介石。摕你咱，摕你是写空中报告的个查拉片哦，啊摕你就是这有错。今仔3位的专家甲3位的评分啊，讲出发的问题，啊，搁个四条问题化的问题，种种的问题拢交有错关系哦。第一位就是。有些从郑秋平、林春荣教授吼，伊是台湾大学历史这个所长人吼，来这主讲。啊，有我个别中央县这个大学的会长，都是馆长来评回来吼，我先介绍大家拢先了解。啊，第二篇论文就是有这个苏尧从教授，这是。成立大学重新教育中心的教授吼，嘛真优秀的这个教授吼，伊对这个有课研究足多的安尼吼，拢有办法做。啊，伊的评论是这个何以林教授吼，非常做手评，伊是这个台北教育大学的台湾文化研究所的这个所长安尼吼，伊的迄日文的著作，关于台湾的拢写真多。啊，第三位是这我的郑秋平陈医生教授吼，伊是中央研究院本来是研究所研究员，啊，这个在教会会长吼，过去把他这学术交这个运动，这两方面拢要来教出来用啊，所以啊，这我就亲切啊，不少了那个参加语坛的人。对咱们人陈水莲教授吼是现在大师所上过去平吼，陈教授吼伊点这个比较吼，他是现在大学的吼，因为时间有限我少讲句，等下有机会再甲介绍代志吼。这个确实高大，即摆请这个徐春荣教授上先。时间上有限啦吼，所以一个17分安尼。来通过交最头人大概是或者40分安尼时间，所以时间下去发